我叫珊瑚，我就是从你们说的虚无里来的。你肯定隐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目的。你也有好人的味道呢，过来一起玩吧。够了！现在你可以选择乖乖跟我回去，或者抬你回去。那就别怪我不客气。请手下留情。够了！哎呀，有人抬着可真舒服。约定，别死！成交。这么漂亮的女孩子，怎么可能对你这只怪物有兴趣呢？我老爸说过，有仇必报，有恩必还。下半场全部交给我吧。